距离红河州金平县城146公里，这里叫马鞍底乡。这里啊有一个非常壮观而漂亮的叫做拉登景观瀑布群。那么它周围全部都是亚热带的植物丛林。我们要从这里一直往上走，它会有3大瀑布，一个比一个漂亮。它到底有多美？我们往上边去看看吧。云南从不缺隐藏于山林中的秘境。但红河金平县马鞍底乡绝对足够让人惊喜。亚热带季风气候，雨热同期，在这里的植物野蛮生长，茂密的原始森林遮天蔽日，让人仿佛踏入绿色世界。这里的所有的植物，我觉得他们用一个词给他们叫做自由。为什么？所有的树，所有的藤类，所有的这些植物都可以肆意的、自由的往上长。它有现代植物，还有很远古的植物，所以如果说是懂得植物研究的人来到这儿，那真的是天然的那种大课堂，天然的教科书。在寻觅瀑布的路上，随处都是野芭蕉、野茶树、柏竹等等这些国家级保护植物。山回路转之间，忽然听到淙淙的流水声，一道挂在空中的银色河流跃然眼前。这就是1号瀑布啊，好美啊！这个水从山上顺流而下，你们看这个潭，这个深潭，我觉得它这个深度应该很深啊。1号瀑布就这样，那2号瀑布应该比这个还要大吧？水流。站在瀑布旁歇一会儿，行走于林间积累的疲劳和闷热一扫而空，顿时感觉心旷神怡。而当我们一行人寻到2号瀑布跟前，奔腾激荡的壮观景色让大家忍不住雀跃起来。我觉得在这儿啊，你真的感受那种飞流直下3000尺，而且这种一泻而下的感觉，让你觉得这个瀑布很刺激，所有人都想站到它面前去感受一下那水雾。你们觉不觉得这个瀑布啊，就像是从天上流下来的一样？有没有这种感觉？那么既然是天上流下来的瀑布，我觉得就可以在这里许个愿望。大家都好好的。好，你呢？风调雨顺，风调雨顺，身体健康，棒棒的。平安喜乐啊，吉祥幸福。你呢？我的愿望就是希望一天一天的懂事起来。或而幽深灵动，或而壮阔奔腾。拉登瀑布的美景已经满足了我们一行人对瀑布的所有期待，但没想到接下来去到的标水崖瀑布景区还有惊喜。这个瀑布呢叫做标水岩瀑布，它呀和山势形成75度角，慢慢的往下流淌，在整个岩石表面你都看出它是缓缓而下，你就感觉它很丝滑。然后呢有200多米这样的一个落差，把山上的植被一分为2，唰的下来，好丝滑呀。瀑布底下的标水崖村是哈尼族聚居的村落，依山而建的哈尼梯田，错落有致的蘑菇房，在这片秘境中美不胜收。走在乡间的小路上，牧童的歌声在荡漾，整个沙林，整个田野都是绿茵茵的，很雅夜景。山水美景并不是金平的全部，来到这里最重要的就是去蝴蝶谷看一次蝴蝶大爆发的梦幻景象。下期节目蝶舞金平，咱们不见不散。